大家好，我是徐军。今天咱们还是在2021年国际农机展销会的现场，在现场我身后大家可以看到有这么一款挺大的一个设备吧，管道呢也是很多，咱们找工作人员，让工作人员帮咱们来解说一下，看一下它的这个强大的功能都可以用来干什么。你好。你好。这是厂家的工作人员，麻烦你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一款这个高端的设备吧。你好，我是安徽安瑞德，我姓马，负责销售的这一块。然后咱这一款呢是全能可旋转平行行走式水位一体，它的设备长度呢从100米到1200米都可以做。我们现在展示的这个呢，您可以看一下，展示的这一块呢是一个主机部分，因为它可以做延条米，上面是做延条米的，这个仅仅是一个主机，行走距离可以做到3000米。我们的导航呢也是通过是北斗导航，北斗的导航。然后供电方式呢，现在这个呢是发电机组供电，也可以做成拖拽电缆的，也可以用在咱们如果咱的电方面的话，也可以做成拖拽电缆。这个呢是咱们的这个发电机组和水泵是直连的一个技术。然后这个发电机组呢是和咱们的水泵直连，通过那边取水上来，然后做通灌。这个发电机组这里呢是发电供这个设备的行走。那说明这一款设备它是靠电来维持的。对，它主要动力是靠电。那它装这个发动机呢，也就是为了发电。是的。一来是发电，二来呢它是直连水泵，因为它这个主要的部分是灌溉，是取水的，是吧？然后再做它的发电。对，是这样的。像这一款设备，咱们一般适合在什么样的这个地块里边使用呢？我们这个设备呢真是遍布中国的大江南北，然后从北方，咱们这个内蒙地区最早的时候，咱们种植土豆、种植牧草是用的这个设备。对。然后到咱这个中原地区呢，咱现在是各种育种的中心，比如说农科院所、各个农业大学育种也是用的这种设备。对。而且我们公司呢和中国农业大学、现在河南的育种中心、国家育种中心都是每年都有合作。对。然后再到南方呢，你像这种设备呢，他们虽然不需要水，但是呢，像海南地区也是做这个育种培育，也是需要这个灌溉，因为我们这个灌溉呢是模仿的自然降雨。因为咱们做一些育种呢，不可能说是随时靠老天爷来取水，但是咱们这个设备呢就可以做到，你要水的时候咱就有水。对。那像这一款设备，它的水取之于河道水，还是自身可以拖着水走的？也有拖管的。咱们这个设备呢，这个展示的呢，那边是取的是河道水，由咱们田间地头那边去看一下。对，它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通过这个地方来取水。那也就是说，咱们如果说在有河道情况下，可以用它来把河道的水去冲上去。是的，因为咱们现在农田都有以前用过的河道，都可以用。这个地方就是咱们这个距离啊都是可以调整的。对，那也就是说它也可以行走，也可以固定式的去工作。它这个就是行走式的去工作。行走式的工作。那如果把这个从那个河道里边抽水的情况下，这个东西它不能，它是在运行的。咱们这条渠，它是在渠里运行，顺着渠道可以移动的。对，是的。那也就不会妨碍到这个车的行走。是的。对，像这一台这个设备，他们在这个工作过程中呢是，一般来说多大的一个面积可达到？咱们这个是根据它的米数，你看咱们这个延长米是1200米，最长可以做到1200米，行走可以做到3000米。这样呢，就是同时在3000米范围内的地块都可以用的。是的。太厉害，是3000，最大的灌溉面积是3000亩。一下就可以灌溉3000亩。这个多大的地块都得连片的大地块。太厉害了！像这个设备，它呢也得需要那个拖拉机全都得拖到农田里边去。不，它是有动力来源。咱们这边是有进机，它是自走式的。这个柴油发电机组呢，一方面是柴油机和水泵直连，带动水泵运行，然后抽水。同时呢，这个柴油机组还给发电机供电，带动我的设备。
对对对，它自身就自带动力，自带动力，对对对。这是它的油箱，这个柴油发电机组油箱。哦，这是装油的地方。对对。一次装油，咱们可以实现这个智能化，装满油之后，咱们人员就不用管它，智能化自己往前走就行了。那也就是咱们把它放到农田里边，可以说是不用管了。是的，是的，可以达到智能化的。对，你从用手机可以操作，在手机上就可以操作。也就是用手机 APP 直接把它的这个所有的一套程序给它安装进去，在家里边用手机就操作。这是控制水泵，然后咱们有一个自动折返、自动停机，这是控制尾枪，然后我们上面两边都有装的尾枪。这个是控制它的水泵，这个水泵。这是前进后退，启动。这个柜子呢，咱们是远程控制柜，可以连手机、电脑、终端 APP 都可以连。对，这太智能了。那边是手动的，这边是智能的，通过手机来操作。是的。像这样的设备，这么大一台得需要多少钱呢？它这个造价呢，咱得根据当地的地形去设计它这个，然后根据它的配置。对，反正从10几万到几百万都不等。就像咱们现在看的这么大的一个机器，大约得多钱？它这个是一个主机部分吧，它这只是一个主机。这个主机呢，你可以如果做到最短的话，也就是20-30万就可以做。做到1200米的情况下1200米的话，200多万。200多万。对。但是同时一下就灌溉3000亩地。对。这个能不能施肥、水溶肥了这些？施肥打药都能。施肥打药都可以。对对，水肥药一体。就是叶面肥了，喷施一些这个农作物的可溶性的可溶肥，水溶肥，可溶肥是没问题。对对对。那要是有这么大的机器，一个大型的合作社来喷施这个农药，同时3000亩地一下就完了。是的，在国外都是在用美国、澳大利亚的。哦，国内都是有大的设备。这个是咱们中国制造的，是我们安徽艾瑞德生产的。哦，我们工厂在安徽芜湖。因为咱们国内的很多地块吧，都是那种长条地。我们之前的喷灌机呢，那种形式都是转圈的，叫圆形喷灌机。那圆形喷灌机的它的问题就是4个角翻盖不了啊，所以而且中国的地块呢，很多都是长条地，所以我们就是最近这几年嘛，大力的研发和发展就是禽食嘛。像这种设备有没有这个农机补贴这一块的？目前还没有。目前没有。哦，对对对。感谢工作人员给咱们详细解说。之后呢，咱们要一份资料吧。如果有人想了解这个设备，大家可以在屏幕下方评论留言。我向厂家呢要一些资料，给大家回去看一看。咱们。